请你尊重人家发言好不好？我每次在讲话，你插什么话？你在讲话，我有在插话吗？我过来，过来，可以，不不跳，就是要改。我提案能跟你说明一下。好。院长，我有说错吗？根本不尊重人嘛！我赶快离开，赶快离开。大家好，还是要把情绪放和缓一点。那总之我裁决一下哈，第一个哈，我先跟大家报告一下，今天为什么要开这个会议？是立法院民进党党团正式提议出来，我必须要召开，让大家心中啊会有这些想法就可以放下来。第二，在从头开会的时候，周恩来秘书长叫我说什么休息就没有，我就问秘书长一件事：我们所做的是不是一切合乎议事规则？秘书长说是合乎的，所以我们继续往下走。我要跟大家报告一下。那第三，刚刚柯总召所讲的是，为了杜绝未来再发生类似情况，他提这个案子，我把它文字化，为补救今后无谓争议，本席想在质询程序上来做一些改变。那这个改变在哪里呢？就是说，各党团同意而后，院会进行有关委员之质询或询问时，由议事处依名单及顺序明定其质询或询问的起议时间，如有委员未及时到场或提早结束质询，则院会休息，等待下一位顺位的委员由排定的质询时间或询问时间继续开会，然后进行质询或询问。那这是文字化，我口语化就是说，你有十五分钟，你三分钟离开了，还有十二分钟，身为主席，我们必须要等好等满，让你整个完整十五分钟通通结束，我们才会进行下一位的质询。那这样的话，就今后就再也不会有类似冲突了。那这一点是我们提出一个，希望各党团的。对，这个总召呢，如果三位党总召都同意的话呢，我跟副院长我们就来签署，这样今后就不会再啊。黄超总，请。因为我刚才看到这个东西了，我不知道今天要协商这个，所以我没跟党团成员讨论，请院长见谅，我们党团内的民主我还是要尊重，我可能带回去跟大家讨论。那第二个事情是说，这到底要透过协商结论，还是要透过议事规则的修改？我是认为院长或许可能要再想一下，因为这个协商结论的本身，你在执行层面上马上会出现很多问题。什么叫马上会出现很多问题？你认定的基准时点是什么时候？所谓认定的基准时点是顺序一排出来了以后，那个时间点就要确定吗？那如果接下来有四五个人全部都改书面质询，那所以我们现在的规则是接下来五个改书面质询的时候，那一场要书面质询要怎么办呢？基准时点很重要哦，因为有是口头质询的，是问题。不好意思哦，请你尊重人家发言好不好？我每次在讲话，你插什么话？没，你在讲话，我有在插话吗？我过来，过来，可以，不不跳，就是要改，我提案能跟你说明一下。好，院长，我有说错吗？根本不尊重人嘛！啊，赶快离开，赶快离开。总召，那既然没关系，我继续。大家好，还是要把情绪放和缓一点。我提案呢，我当然给他补充说明一下，是吧？总召没关系，先征询我主席，之后我再请你发言。哎，好，没问题。他刚刚我们那这个院长提出来哈，我们两党都在这里，要签的就签嘛哈。那当然，尔后修法那是尔后的事情嘛，至少超越协商，一把游戏规则先定出来。